You're listening to Still Listening Podcast. I'm Rong Shaoye and he is Lao Bian. We're listening to our favorite Mandarin pop music throughout the 80s and the 90s. Finally, we're going international. 真的没有想到哈，还在已经在第五十集之后，我们终于要走向国际市场了哈。以后我们的开头就是这样了啦。不会，完全 ICRT 化哦。没想到我们会用英文开头吧？我想应该有一些听友应该觉得是不是走错棚？真的哈，因为我们今天呢要来介绍的是英文歌。整集都是英文歌哦，各位啊，真的是英文歌，因为我知道好像有蛮多的听友都会推荐我们应该要介绍一些英文歌，不知道是不是想要把我们整个方向就是带到我们要介绍一些英文老歌，但是其实呢我们好像找到一个切点，就是能够把我们还在听的精神然后跟英文给连结在一起的，那就是我们介绍一些华语歌手唱的英文歌。对，其实在这个80年代90年代就有大量的这个华语歌手出了很多的英文专辑，但每一个人出这个英文专辑的出发点不一样，有些人是在国语专辑跟国语专辑之间就是一个比较空窗期，就赶快来发一张来赚个什么压岁钱啊、红包钱啊、年终奖金，那有些是真的很有企划性的，很有野心很有企图心的在出英文专辑，然后每个人的这个出发点不同。我想问老编，就是小时候在听这些华语歌手，就是你们喜欢的这些流行歌手唱这些英文歌，你们会觉得他们唱英文歌就是觉得 level 不太一样吗？你说这些歌手因为唱了英文歌之后整个 level 不太一样吗？其实会耶。没有，我跟你讲啦，会讲英文这件事情在台湾虽然说已经到了现在了，就是你听到一个人很会讲英文，你还是会很不自主的觉得说，哦，他好像蛮有本事的，就是至少语言能力很好啊。你不管说他可能根本就是 ABC， 他英文讲得好根本就是应该的，但你可能会有这样子的感觉啊。但是我们其实介绍这些英文歌曲，倒不是说我们要去夸奖这些歌手啊，他们唱英文歌他们就高人一等啊，而是说他们这些华语歌手，我们选的这些华语歌手唱的这些英文歌哈，其实都还蛮有趣的哈。他们每一个人的出发点不同哈，但是这些歌曲其实都在那个时候留下了一些记录哈，记录那个年代一些有趣发生的一些事情。我们来一首一首介绍下来，大家就会感觉到说，哦，原来听这些华语歌手唱的英文歌啊，你又还是可以感受到那个时候的时代气氛即使是英文歌。因为我们回头再去找这些出过英文专辑的歌手，老实说还真的不少，而且最少要么就是你没有出过英文专辑，也可能在自己的国语专辑里面可能穿插一两首英文歌，但是我们今天介绍的这些歌手都是出过英文专辑的华语歌手哦。对，讲到出过英文专辑的华语歌手，好，这位歌手他不只出过英文专辑而且他还是出全球发行的英文专辑，他还唱过奥斯卡那就是国际 Coco。 对，我们国际文李文小姐。Coco 在1996年发行了这张专辑叫做 Coco's Party， 这个是他在这个1999年正式发行全球的英文专辑 Just No Other Way 之前的英文专辑对，他从这张英文专辑开始，其实你就可以感觉得出来他的那个野心真的已经不只是当一个在华语市场很会唱歌的女歌手，她的野心一直都很清楚，她要进军国际市场那这张专辑的第一首主打歌，老实说那个时候老编听到的时候有点意外，对，因为没有想到说Coco 是选择这种这么柔情的歌曲来当作她英文专辑的主打歌这首歌叫做 Safe in the Arms of Love。原唱是一个青春偶像女歌手叫 Matika。
80年代 我那时候我觉得了80年代末期大概有三个蛮青春的女歌手，而且都蛮会唱的哦，是就是 Debbie Gibson、 Tiffany 还有 Martika。 那可是 Martika 她只有出过两张专辑，这首歌收录在她个人的第二张专辑 Martika's Kitchen。 这张专辑其实蛮厉害的哦，因为她找来 Prince 来帮她制作了四首歌曲。对，其实她的第一张专辑 Toy Soldier好，那是一首冠军歌曲，然后到现在其实蛮多老歌迷都还蛮喜欢这首歌的哈。然后之前好像阿姆啊 ，MM 好像有在他的歌里面也有把他抓了取样、对，取样，所以让这首歌就是对年轻歌迷来讲也还蛮有印象的。不过今天我们介绍这首李玟的这首 Safe in the Arms of Love 啊，比较特别的点是，好，曾经有一位这个华语歌后哈，他的华语歌曲哈。跟这首歌的曲实在是有够像的啊，谁？张清芳，张清芳唱的《认真的眼睛》啊，这个曲我觉得神似到已经是几乎是原曲改编了哈。对，还有人可能就是会说这到底是不是抄袭，但是他就是在介于那种有点像但是好像又一点点微妙的好像也还好的感觉，所以对对，很有趣的一首歌。所以我一直会觉得说，哦，认真的眼睛会不会是好，根据 Safe in the Arm of Love 这首歌去做改编哈，对，而且更有趣的是，因为认真的眼睛的作词人是姚谦老师，对，而李玟这张专辑应该这个选曲跟这个幕后的推手其实应该也是姚谦老师哈，因为在 Sony 嘛，对不对？对，我觉得姚谦老师应该是真的很爱这首歌吧，好，所以就是在他旗下两个那么重要的艺人，在点将那个时候的张清芳跟在 Sony 时期的李玟，他都选择了这首歌让他们来唱哈。这首歌我觉得李玟唱的蛮好的。我觉得 Coco 他就是用他往日情的唱法来唱这首歌。对对对，这个就跟我觉得听 Martika 的感觉不太一样了哈，就是感觉就是更成熟更大气了一点。然后李玟啊，发英文专辑，大家觉得理所当然，对不对？啊，因为他本来就要进军国际市场嘛。啊，接下来这个歌手啊，对我来讲，其实他出英文歌曲也是还蛮理所当然的，因为他曾经出过一张专辑是全部都是英文歌曲啊的翻唱，《花时间》。花时间，好，辛晓琪的花时间我们曾经介绍过几首歌，就是很好听的一张翻唱专辑。那他这个花时间的主打歌好，自私好，就是一首很有名的翻唱歌曲哈。所以当这个辛晓琪在1995年啊，在滚石出了这个 Winter Light 这张专辑的时候，我觉得对老编来讲是终于等到了辛晓琪可以出英文专辑。这首歌的原曲啊是琳达朗斯琳达朗斯的。我真的特别再去听琳达朗斯的她的原版，她唱的真的好仙好仙女的好夸张的很好飘渺的感觉。非常飘渺。我觉得琳达朗斯的这个原唱是在云的上面唱。对, 对, 对。好，所以你就隔着云在听。可是辛晓琪的声音比较下来一点，好像从云上面往人间走哈，但是你还是可以感觉到那种，你知道，就是圣歌的感觉哈，有点光芒，对不对？很适合在冬天听，对。然后透过啊，辛晓琪的歌声，像这个声音本来就是，我觉得很有张力，很有张力，就其实也有一点唱诗歌的感觉哈。对，这首歌有把他的那个气势唱出来，嗯。我觉得这刚好就是融合辛晓琪她本身带一点声乐的美感嘛，可是要她融合了一些比较流行的易听度，没有让这首歌真的是仙到极致，我觉得就是带点人味的仙的感觉了。对，哎，不过辛晓琪是不是后来没有再发英文专辑 啊？没有了。你预期她还你是期待她还想再发是不是？
我是有一点期待，不过也老实说，你看辛晓琪发张专辑的时候已经1995年了，其实到了90年代末期，其实华语歌手出这种英文翻唱专辑已经不是这么流行了哈。对，像甚至到这几年，你会看到有一些歌手他出英文专辑，其实出的是原创专辑，像韦礼安哦，他是出自己创作的英文原创专辑。对于这种英文翻唱专辑这样子的风潮，的确到90年代的晚期啊，已经开始在走下坡了哈。嗯，我们回到了90年代的这个初期，我们连续介绍了这个李玟啊、辛晓琪啊，歌后级的人物。接下来这位香港来的林忆莲，她在1990年发行第一张国语专辑的时候，就在里面夹了一首英文歌进来。 I still believe Brenda K Star 这首歌哈，台湾歌迷如果比较认知到这首歌，很多人是透过 Mariah Carey 的翻唱，对，认知到这首 I Still Believe 啊。但是这个老编是那个年代在，就是80年代就在听这个英文歌的人，所以我对于这首歌的原唱其实印象还蛮深刻的。因此，当林忆莲翻唱这首歌的时候，我听会觉得，哎呦，他的这个唱腔其实没有像他唱那个时候唱华语歌曲《爱上一个不回家人》那么的缠绵，反倒是歌声的力度很够。嗯，对。然后这首歌好像也有个粤语版嘛，叫依然，粤语版叫《依然》。我觉得应该是林忆莲她先唱过粤语版，然后再来唱回来唱英文版。我觉得她整个是个浑然天成，然后整个浑然天成，真的只是整个声线，我觉得超漂亮，超好听。超好听，而且林忆莲后来也有出过就是整张的英文专辑嘛，出过好几张英文专辑哈。然后我们接下来介绍的这首林忆莲的英文歌曲啊，其实是她跟另外一个男歌手合唱的，跟杜德伟合唱的一首男女对唱经典，叫做 You Don't Bring Me Flowers。这首歌的原唱可是老编的偶像芭芭拉史翠珊跟 Neil Diamond 的合唱。对对对，这首歌曲算是这个男女对唱的确是经典作品了。然后我为什么会特别想要介绍这首歌呢？因为这首歌我如果印象没有错的话，是收录在杜德伟的英文专辑里面。然后我非常喜欢林忆莲在这首歌里面的表现，她在原曲的基础上面添加了很多很漂亮的小细节。对，反倒是我觉得杜德伟跟林忆莲一对唱比起来，他就被压下去了，压得死死的耶。对，因为其实我自己听杜德伟唱那个国语专辑的歌曲的时候，我觉得他真的，他声音其实是很有弹性的，很活泼的，我觉得他是可以少数跟郭富城对阵的那种，你知道，港式唱跳的强棒歌手。可是反倒是这首男女抒情的这个对唱里面，你就觉得，哎，怎么杜德伟的声音一跟林忆莲比起来就变呆了？我觉得因为在这首歌，我觉得林忆莲太强，不论是整个戏剧感啊、细节，确实都做得非常好。不过我还是要帮杜德伟讲一下话，杜德伟可是发过最多张英文专辑的男歌手，他发过5张哦。
对对对，我们今天刚好来吐槽选了这首歌。对，但是其实杜德伟发了，没错，他发了很多张英文专辑，就代表说他有一定的销售量，所以这个公司才会一直帮他发下去这个样子。接下来介绍的这一位歌手的英文歌勒，他就真的只有出过一张英文专辑哦。这就是在我们节目当中真的是大力 promote 的一位感冒性女歌手，低音歌后范怡文。对，她唱了这首 Suddenly。这首歌的原唱是这个节奏蓝调的男歌手 Billy Ocean， 本身就是以低音见长的这个 Billy Ocean 的这首歌哈，由范怡文来唱，我觉得是天作之合啦，刚刚好。对，因为范怡文也说，当他自己也觉得，他自己也知道他自己的声音比较低，所以他特别选了男歌手的歌来唱。对，然后前几年范怡文自己办的演唱会的时候啊，他在现场重唱了这首 Suddenly， 哎，很吓人呢、欸，他唱的跟 CD 啊，这首一模，那那跟一模一样，录音带，对 对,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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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唱的一模一样，而且更好听了耶，那个浑厚温柔的感觉更成熟了啊！真有的时候还蛮期待说，对，但你说现在时代不同了，但是真的听到范怡文的声音，还是会觉得很惊艳啦。即使我相信很多年轻的乐迷，甚至老乐迷们啊，都没有在听范怡文的歌了，但是我们今天再把 Suddenly 这首歌介绍给大家听，对，很特别。好，虽然他感冒一直没有好，可是呢他感冒没有好，对 对, 对, 对，希望他不要好。不过那个鼻音跟他的低音这个合融合起来真的非常的漂亮，非常的漂亮。好，然后接下来我们来介绍的这一个歌手，好，他其实出过三张英文专辑，好，但是呢真的跟他的国语专辑的成绩比起来，这三张英文专辑很容易被忽略了。对，淑华，淑华在1988年他出过，应该是他滚石的第二张英文专辑吧，是叫做 Hold Me Now。 I hope at last you found what you've been searching for。 No, I won't be there anymore。 I will always love you。 Don't say a word, just hold me now。 And now we'll know though we're apart, we'll always be together。抱紧我，这个原唱是这个 Johnny Logan。 我觉得陈淑桦有一件事情我觉得真的很有趣呢、嗯、他是连出英文专辑都可以转型的范例、哦、对，他在 EMI 出的第一张英文专辑叫做 The Right to Sing、哦、就是算是什么唱歌的权利，唱歌的天赋，这张专辑的时候其实走的还是那种古典学院风。对，好，然后到了他的滚石出第一张专辑 Miracle of Love 爱的奇迹的时候，走的是活泼浪漫的、哦、花样女子的感觉。到他出 Hold Me Now 的时候，真的就是完全符合他当时出这个都会女子国语专辑的那个感觉。对，就是一个都会女子唱的英文歌。哎，没有错，真的就是因为当时这首歌也是很有时尚感的一首歌，而且这首歌的原曲、嗯、Johnny Logan 这首歌是他代表爱尔兰参加那个、嗯、Eurovision 那个欧洲音乐大赛的冠军作品哦。是是是，对。然后这首歌曲陈淑桦我觉得掌握的非常好，就是冷冷的感觉中带了一些知性，带了一些女性的力量在里面，非常适合陈淑桦唱了。然后老编认为这应该是陈淑桦的英文歌曲里面的代表作了。对，他后来也没再发了。也没再发了，因为 老实说出国语专辑就赚够了。对对对对对。哦，不过我是蛮怀念这张专辑，因为这张专辑里面的好歌其实还蛮多的哈。
你讲到英文的好歌这件事情，好，以前我们常说一句话叫做好歌大家唱，大家唱，嗯，所以的确是有那种真的很经典的英文歌，很多歌手都抢着唱。好，所以我们接下来介绍这首歌，三位歌手天王天后都唱过的经典名曲。Without you, I can't live. 请大家继续说。很棒，你唱的不错。因为光讲 without you, 可能大家没把立刻想到是哪首歌。你这样唱一句，然后大家就知道了哈。好，这个台湾歌迷大概大部分认知的，如果老一点的，可能认知的是空中补给 Air Supply 的版本。如果再年轻一点的，哈，假设你是三四十岁的，你可能认知到的版本，那一定就是 Mariah Carey 嘛。我们好像一直听到 Mariah Carey 小姐，好，因为圣诞节也快到了。圣诞节，没错。对对对，这首歌曲其实 Air Supply 跟 Mariah Carey 都不是原唱哈，它的原唱是这个1970年的 Bad Finger 哈，是。但是在台湾，好，有三位歌手都是当年在这个八九零年代的天王天后级的人物哦，都唱过这首歌。我们先介绍的第一个版本哈，是1994年，好，王杰在他的《候鸟》这张专辑里面啊，他的翻唱。王杰很爱在他的国语专辑里面一定要塞一首英文歌哦，什么 Desperado 啊 Right Here Waiting， 对对对，他都很爱 All By Myself， 对对对对对对，很爱唱。所以虽然王杰没有正式的出过一整张的英文翻唱专辑，但是可能就是因为他在每张专辑里面都夹带了一些英文歌进来，对对对对，所以1996年华纳就顺势帮他出了英文精选集。对对对对对对，而且那英文精选集的这个名称，我觉得取得还蛮巧妙的，叫做《王杰外传》。传，对对 对, 对, 对，因为外语歌嘛，哈，《王杰外传》哈，这还蛮有趣的。王杰这首歌的那个歌声表现，其实还是一贯的哈，属于他浪子的沧桑呐喊啊，完全符合那个时候他想要走的形象，跟他的这个唱国语歌的形象是完全连结在一起的。另外一个男歌手，同样也唱过这首歌啊，比王杰早一点唱，张信哲的第一张专辑1989年的《说谎》，这张专辑，他就唱过了这首 Without You。阿哲的版本 听起来真的就很有他出道时候的那个书生感，非常书生。我觉得如果王杰的唱法是一个男人的唱法，张信哲那时候唱法就是一个男孩的唱法，对对 对, 对, 对，高音很亮很纯净，有一鸣惊人的感觉，但是感觉好像他还不太懂到底什么是爱情的痛苦，就是纯粹就只是说我好喜欢你，我要告诉你说啊，我不能没有你这样子。王杰的感觉真的就是比较像是已经经历过这些爱情的分分合合，唱的有点沧桑成熟的感觉，那不一样了。两个男歌手的版本各有特色，但是其实那个整个的编曲其实是比较接近原本的那个 Air Supply 的那个版本。对，1989年有一位这个天后级的女歌手，她也重新翻唱了这首 Without You， 但她的版本是老编最喜欢的版本。哦，真的吗？就是苏芮的版本。Okay.
苏芮在1989年出了这张英文专辑叫做 I Got The Music In Me 哈，嗯嗯嗯，欸，我很喜欢这首他在翻唱的这首 Without You， 因为他唱的感觉是很有质感的，优雅轻缓的，哦，就是带了一点 fusion 的感觉，哦嗯，我不知道这个算不算是有一点点 city pop，嗯，我不敢确认，但是我觉得 fusion 的感觉是 确定有，啊，然后他的高音非常的轻松自在，啊，把这首可能会唱得很张扬的歌，哦，唱得非常的有气氛，哦，就是很你耳朵完全不会有压力，但是其实苏芮唱高音太厉害了，他在这首歌里面是刻意不要去卖弄这些高音的东西，反倒是唱出了这首歌一些你之前没有听过的情感的层面，我觉得好厉害。哎，确实，因为我们本来预期苏芮这么会飙高音的人在这一首就需要，这是一首 power ballad， power ballad 就是最适合大飙高音的，啊，结果苏芮他反倒没有给我们预期他会唱的唱法。对，苏芮因为他自己本身早期就是在美军俱乐部唱英文歌曲驻唱的歌手，啊，所以他这个无论这个英文的这个咬字啊运气啊其实都非常非常的纯熟，啊，然后他很厉害的赋予了 Without You 这首经典歌曲一个新的生命，啊啊，讲到这个新生命这件事情，啊，苏芮给一首经典歌曲新生命，啊，对，没有人想过竟然有一首英文歌曲可以给一个另外一个歌手新生命，让他的这个歌唱生涯重新启动，哦，这首歌跟这个人其实都是我们在这一集里面应该算是很特别的一个介绍，很特别的一个介绍。对，哪一首歌赋予这个歌手新生命呢？这个歌手叫做费翔，而且呢还记得吗，在2000年的时候因为一个综艺节目的寻人单元，对，超级星期天的超级任务，帮那个陶晶莹，陶晶莹找到了费翔，然后呢费翔就因为这次的寻人任务再次的翻红，再次的出新专辑。对，那个我还记得那一天就是陶晶莹寻人任务啊，然后费翔走出来了，然后费翔就唱了一首歌送给陶晶莹，他就选了这首啊，这首歌其实是1999年，如果大家还记得有部电影叫做《新娘百分百》啊，对 ，Notting Hill， 茱莉亚·罗伯兹跟休格兰的电影里面，这是那部电影的主题曲啊。She may be the reason I survive, the why and wherefore I'm alive.The one I'll care for through the rough and ready years. Me, I'll take her laughter and her tears and make them all my souvenirs. For where she goes, I've got to be. The meaning of my life is she.She. 好，这首歌费翔在现场唱了，很多人觉得很惊讶，因为很多年轻啊，当时候的年轻的这个观众听众其实不知道费翔是谁，嗯嗯嗯嗯，对他的歌也不熟，但听他唱这种英文歌曲，啊，他唱的很有气质，哦，对，因为费翔其实后来他是去这个有受过这个百老汇的训练，哦，所以他这个唱英文歌的底子很好，哦，他唱这首戏红了之后干脆，哦，唱片公司就把他赶快签了下来发了专辑，当然就要在专辑里面要再唱一次，哦，这首戏，而且他专辑里面就是不是都唱一些百老汇的一些剧嘛，里面的一些主题歌。对，他后来又在这个国语专辑里面这个唱了这首戏之后呢，然后这个可能市场有这个样子的需求吧，觉得说哦你这么会唱英文歌曲，要不要来一张英文专辑哈，费翔果然就出了英文专辑，而且他出的是很特别的英文专辑，他出了一张全部都是百老汇歌曲的专辑。对对对对对对对，然后我们接下来介绍的呢是他唱的歌剧魅影哈中间的一首名曲 Music of the Night。Your darker side give in to the power of the music that I write, the power of the music of the night.
哇，我觉得费翔真的不愧是他在百老汇混过的人，那个整个唱起来就是非常的有那种音乐剧的张力，这种东西在华语歌手当时的华语歌手真的是比较少见。对，我刚刚那个老编有说嘛，我说其实到了这个90年代啊2000年，其实大家已经不是这么流行出英文翻唱专辑了，所以你要出一定要出有特色一点，那果然啊，根据费翔的特色出了百老汇的专辑啊，这东西就真的是蛮特别的了哈。然后费翔你讲的没有错，我觉得费翔其实整体唱的不输原唱了哈，就是但如果你要鸡蛋里挑骨头，的确这首歌它的这个副歌的高音啊跟原唱比起来它的声音比较紧了一点哈，但是依然啊，依然我觉得这是一首蛮成功的翻唱曲啊。到了本世纪啊，我们刚刚说了，的确大家来做英文翻唱的这个几率真的就变低了啊。我们依然还是听过蔡依林，听过孙燕姿啊，都陆陆续续有出过一些英文的翻唱专辑，那的确那个已经不是他们这个歌唱生涯中主力的。好，我们今天介绍了这一系列啊，从那个80年代到这个本世纪的一些翻唱歌曲。好，我知道还有很多的翻唱歌曲，好，这些歌手很厉害的华语歌手唱的这个翻唱我没有介绍到，如果大家觉得啊有哪些华语歌手唱的英文歌好你们很好奇，想听听看我们怎么讲，可以啊，再去脸书留言告诉我们哈。但是呢，接下来这歌曲当然还没有介绍完了，有一个歌手，我们要给他留到知音时间，特别好郑重的为大家介绍这个很会唱英文歌的男歌手。那我们就进入知音时间，老编少爷来解答。属于听友们的知音时间。我们今天这一集介绍的就是唱英文歌曲的华语歌手嘛。那其实呢，在命他就有特别提到了我们之前介绍过的伤心的歌，就是周华健，他那时候是翻唱了 Cliff Richard 伤心的歌。他还有特别提醒我们哦，他有一个版本是一半国语跟一半英文的，我们也特别把它找出来跟大家一起分享。我试着不再说这里只有我，日子一样过，一回头尝尽苦果。周华健自己也翻唱过这首 Ocean Deep 啦，然后老编对于周华健唱英文歌这件事情其实是非常有个人情感在里面的。怎么说，这个周华健的前几张专辑对老编来讲都是很经典的作品，新的方向啊，寂寞的眼啊，再爱我吧什么，我都非常非常的喜欢，每一张都有买，包括他在那个时候出的一张英文专辑叫做 Sad Without You，好，就是伤心没有你啊，这张专辑，对，老编也有买。然后呢，中间有一首歌，好，就是除了啊这个命推荐我们的，就是不要忘了周华健自己有翻唱过 Ocean Deep 之外呢，老编想介绍 Sad Without You 这张专辑里面的一首歌，叫做 Just When I Needed You the Most。You packed in the morning night, stared up the window night, struck over something to say.You left in the rain without closing the door. I didn't stand in your way. Now I miss you more than I missed you before. And now where I find comfort, God knows. Cause you left me just when I needed you most.这首歌的原曲啊是 Randy Van Warmer，
这首歌真的非常好听，我真的非常推荐大家一定要去听这首非常好听的抒情作品。对， Ocean Deep 是上天下海的感觉了，大男人的悠扬的磅礴的感觉，但是 Just When I Need You The Most 感觉就不一样了，它是小男人的心情啦，陪着你散步啊，依依不舍啦，然后不敢说但是又很脆弱的感觉，就发现两种磅礴的感觉跟这种小男人的感觉都唱得很好，而且是英文歌哦。对，我觉得周华健他唱英文歌啊，我觉得真是有一个特别的气韵在，就是保留他唱国语歌那种感觉，然后再来他的英文的咬字啊都是非常的完美，所以他唱这些抒情歌，或者是像不管是这种比较小品类的 Just What I Need You The Most 或者是 Ocean Deep， 我觉得他掌握的真是非常非常棒。对，真的老编要再说一次，就是真的要让我找一个就是80年代对老编的耳朵来讲温柔到可以出游的男歌手，那个周华健一定是其中的一个我们今天介绍了这么多华语歌手唱的英文歌曲当然都是翻唱的歌曲，一定有老听友们现在正在敲桌，怎么没有谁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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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谁怎么都没有出来是我们知道大家一定会这样子想所以嘞，我们一定会再找时间把他们的歌就是这些谁谁谁的歌给大家整理介绍一下大家不要急好不好？对，你会不会发现 有一些人一定发现我们要介绍华语歌手唱的英文歌怎么会漏掉了某几位歌手，怎么可能不介绍，我们真的不会漏掉他们啦，所以我们会另外再做一集。好，稍安勿躁了那谢谢大家收听今天的还在听期待我们下一集我们会做一些特别企划哦。Okay, so thanks for listening to Still Listening Podcast. See you next round. Bye bye. 感谢收听还在听 Podcast. 对节目有任何意见或是有想听的主题，都欢迎来还在听脸书专页或是 First Story 的留言区留言分享给我们。这一集介绍到的歌曲都会制作成 YouTube 歌单放在我们的资讯卡里面。当然我们更推荐去各大串流平台付费收听，享有更好的聆听品质哦。